青霞，今天35块钱3个菜。嘿，今天不安排3个菜，安排2个硬菜。天气降温了，我要吃热乎的。我来安排，我晓得咋子安排。走台上。洋洋1块钱豆芽。你也来点早点的。哎，今天早点。好，够了，有点多了。拿1块钱。啊，那么多，谢谢。你两娘，多少钱包邮？1块钱包。要1把。好的。这个香。谢谢喽。娘牙蟹端没了，拿1块钱就可以。1块钱来，要不要我拿1盒？叔叔，新鞋咋子没了？新的啊啊， 10块嘛。14啊，给我拿1副啊。再给他拿一个。拿这副小点。要这个。哎。多少钱27哈。要得，给了嘛。好，谢谢。你不咋没嘛娘？这块6块的6块呀，不要袋子要1个。啊，那拿1个嘛你。要装的话不装就得大概了。多少钱？2块的吧，2块干嘛的嘛？好的，谢谢。是的。叔叔盒子上来没了？来个3万根。3块呀，拿1根儿。不要袋子。今天35块，刚刚花完，1分儿都没得了。本来该再买根猪骨头吊汤的，没钱的。哎呀，等会儿你焯水这个汤，我来吊汤是一样的。哦哟，你还有点精灵呢，嘎，还是个办法。走，回家做饭。也会有蓝色的小脾气，只要你能接受这点小情绪，我愿为你穿上永恒的白色婚纱。爱情有紫色、红色、蓝色、白色4种颜色，会画出恋爱中绚烂的世界。紫色是美好的，红色热烈，蓝色不可避免，白色可否的长一些。爱情有紫色、红色、蓝色、白色4种颜色，每种都代表我对你的感觉。也许我们有与生俱来的差别，但你的一切我了解。有时我也开饭，毛血味来了，开饭。今天我们的午餐，这个是毛血味儿熬汤，开饭。看到没？今天的35块钱，这毛血味儿是没得皇后跟毛肚的哈，香得很，快吃。哎呀，这个毛血味儿，天哪，不晓得好香。哇，可以啊。相当不错。我跟你讲，还是要自己学着弄饭，天天跟我学，你每天在外面就切35块，切了都不嘛。光是要脑壳学到。拜拜，我们去饭了。